阿弥陀佛的各位朋友、各位菩萨、各位同学，大家晚安，阿弥陀佛。少造业，多念佛，阿弥陀佛。终于进入新的课程，是礼记选。那我们之前在看林占门先生的《地震歌》的时候，就读过礼记注释注述了啊。那我们这一次主要参考的也是，当然礼记注述是一定要看，在上一次有看过的。这个清朝的跟我同姓的啊，孙熙，你看这个净空法师提的字刚好有我名字的，行道守真自于道，真是我个人的心境和写照。看一下我们这些时候卷顿行啊，两脚卷顿，对，要看孙熙旦，所以这两个我们是一定要看的啊，礼记注释和。孙熙旦的《礼记集》，当然王孟王先生的《金柱经义》也可以啊。那这是延伸阅读的，就还好啊。这是对课本注释的。那一样，这个我们要先整理课文啊，要先另存了。根据林占梅这个。其实我最新的教材倒不是林占梅这个，应该是佛教《佛遗教经》，那个才是最新的。我竟然忘了这个，哦，那中间有去突然读《佛遗教经》，所以我根据这个另存。啊，这个叫《礼记选》哦。李金玄说起，一样放在 Dropbox 来放一下。那这里等一下可能要用那个标楷体嘛？那参照一下林占梅的是多少？它的标楷体是。30。那我们这个先删掉，阿弥陀佛，这无上甚深微妙法的这个经本，先，然后30的标楷体，然后我们一起读懂《诗经秀》，然后。YouTube 的话是在这，那这一样，我们先录课文啊，一样要把这个数字取代掉。我这里有一个 C 下和写的，我可以把。文本里头的数字删掉了，你看我现在贴上来就是没有数字的内容，然后再回去那里把剩下一页的课文贴上来。我有一边想进度快一点，就是本来想说可以超前那个。教习一些新课文，结果没想到还是没办法。脸书直播这个都，这怎么办呢？这没什么，你把它给删掉就好。那我再多加一点，一级吧。这个哎，这个一样，你看好吧？按右键有选取标题范围，把它删掉，整个删掉就好。我就改第一级。然后，就当然要离弃咯。你继续，选可以小一点。
上传预设，全部的话就是李记的，李记选的全部，就是这里的 YouTube， 改成这个。优酷当然大概不会，原档下载应该没有问题。那点一下这个时间轴，对不对？对。然后这个也是这个嘛，这个改成这个叫，那你看这个一起多用，实际上这个目前应该佛一交金吧，对吧？你把这个改掉，超链接改正就好。原档下载这个应该都一样，优酷已经几乎不传了。那要审核。那现在优酷打我，它那个软件我打开也会宕掉。会这样的话，如果你也跟我一样会这样，就不要直接点它，要按右键，复制，复制超链接，再到浏览器，按右键贴上并前往。你就可以到，你看我到无痕模式去。贴上并前往，你就可以下载所有的教材了。刚好趁这个机会，既然提到这了，所有是，哦，不是，是所有的实境秀，原档下来，所有教材因为已经在那个YouTube 上面付了，所以就，那我们从这一堂课开始也付个所有教材既然都在这了，既然都到这了就。是，所有教材讲义，所有讲义在这里。这个是所有讲义，这个是腾讯。微盘，还有这个百度云，百度云本来是优先选择，它现在涨得好厉害，我们这也一样，既然这样就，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明明是最新的浏览器，有没有？然后就所有的教材讲义。怕大陆封锁，所以我是另外再传到腾讯微盘。百度云，所以我现在比较勤快去发那个大陆的微博，竟然有善意的回应，真是不可思议。这也让我们分享到，玄空和尚又有通知，我要看看，这很重要。玄空和尚，海鲜老和尚才刚完成的全身舍利已经开缸，金刚不坏身我的新浪微博可以说非常值得收藏，所以我真的是很感慨说他，这不是人家剖我爱兰。我就说，我自己有这个自信，不是我们自己脸上面。你看了那么多比较，
除非我们孤陋寡闻，真的有比我们好，那我们也甘愿呢、啊。最好，我们早就说了，希望全部都比我们好。我们的使命和愿望只有希望所有用中文的啊，自己中文为母语的，不要把自己的祖宗背离了。至少我们有点荣誉心，不要做一个，你看都说人家满清腐败，结果自己是最腐败，国文程度最腐败的一个朝代。看以后怎么面对我们的后代。讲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前面讲过啊，无时无刻错成任何时刻。你说哪一个？你去翻古书，哪一个古人用错了无时无刻？你比如无时无刻是白话文啊，自己去查。我们已经讲的太多了，那么生活中太……你看，我们马上要上的《礼尚往来》，你以为是白话？等一下你就看到了，刚刚贴课文嘛，《礼记》耶，那《礼记》最晚也是战国时期，还是汉朝初年的文字吧？那几千年前的、啊，至少一两千年前有啊。汉朝西汉就是西元前了、啊。我们现在礼尚往来讲的那么顺，还在讲两千年前的话呢。你去其他世界各地有没有啊？他们还在讲两千年前的话，对不对？可是当然话语音可能转变了，我想全世界也找不到第二个，连我们中国一样。可是文字还在用两千年前的文字，一个字都不动，像我们突如其来，《易经》就更早啊，连我你们写作文都会写用突如其来。所以如果我的东西不是宝贝，很好，希望很多宝贝，那最好嘛，也不用我们操心。就像净空老法师常常感慨，有人讲经我何必还要讲，有人讲国文何必我还要，我们又不求名，又不求利，也不喜欢跟人家去争强斗狠，争出风头的，对不对？我们也不做广播，不那个，那为什么分享那么多，传那么多？也不是把私传，私传我也没损失啊，主要就尽心尽自己的能力去，有需要的你可以多一点管道得到嘛。像大陆的，只要进不了这个 Google Drive， 就可以用腾讯微云啊。原来它不叫微盘，是微云，对不对？那做到这样就无愧了嘛，而今而后，庶几无愧啊。对不对？孔曰成人，孟曰起义，对不对？读圣贤书，所学而思。那我们这个还是我们不要用那个百度云哦。既然我们前面腾讯都用那个了，可是我百度云常常就给他故意用那个云，尊重他们用简化字嘛，其实没有必要了。去腾讯已经腾不用他的简化字，那当然就统一都。百度云的在这儿嘞。那百度你看我自己开都开不了，可是因为我在台湾，他们好像会封台湾的 IP， 那就没办法取消分享，找不到分享。你看他还不能复制分享连结，点看的人也只有一个，应该上面有吧，没有，只有取消分享。太快了，哇，动作要快一点。哎呀，还是太慢，哈哈。啊，他直接又给你转了，来。哎呀，哇，转更快。那我一个小箭步，先把网络关掉。啊，其实没关系啊，我在那个。土豆还是那个优酷那里的时候，有留当初我取得的那个管理波段嘛，教材讲明，这个应该就百度云了。后来不行才用这个，对啊。那我们试验看看。要这样的话，我要用个 VPN，
VPN 我用学校的也不行，因为它 Google 浏览器是相通的。嗯，那干脆我这里弄也是可以。学校 VPN 先试试看吧。那个更多工具就是扩充功能，我们叫 VPN。虚拟好像这个比较好用 ，Touch， 它会跑出这个教你说会，download 没有用，这个嘛，这就可以了，不用 download 连接。You are browser from best choice。那现在，你看我现在这个原来学校的 IP 是那个嘛？那你现在看那个 IP 是多少，你就知道，一定变成。外国的 IP 了，你看16在伦敦呢，城市伦敦，这就是 VPN。那这样的话，我再贴百度的，除非他连伦敦也不能上，也有可能，也许只有大陆才能上，对不对？这速度可能会真的还不行哎，太夸张了。如果我百度硬盘呢，还是那个真的失效？现在已经是这个 VPN 了嘛？我再看我的分享，等一下刚刚的创建。阿弥陀佛的各位朋友，传各位，莫名其妙。我这个脸书的十日进修怎么停掉？所以我得。没关系，我们继续啊。脸书没差这一段，还是一样啊。哦，不会连这个都不行吧？那这可不可以自己选？可不可以选中国大陆啊？这没有中国大陆的，只有美国的伦敦。之前说解决的方法，你用 VPN 就可以，现在还是不行。难道是这个失效了吗？否则我们就再重新做个连接好了，一起读懂词进去分享。链接7天永久有效，有提取吗？啊，之前做那个当然是没提取嘛，所以他就被杀掉了。所以他根本现在一律都是用提取码。中间连接。天哪。这个只好用注释的啦，百度云。连接是这个提取码，对，那你就用这个试试看。提取码是 PQC， 回到片段，我们看看这个有没有效。PQC2 现在是 VPN， 再没效就可以耶，所以原来那个是失效了，对不对？所以你看我这个，等一下哈，我让它同步，
先储存，让那个 Dropbox 同步，然后这个就可以了。这个改一下，百度云就写在下面。啊，这个是12就好了。哎，太小了。为什么注释会36？怪啊，这一开始的，你这要怎么弄呢？按选取之后按右键，看有没有注释，没有就要到插入注释那里去，去给它。我这个注释怎么会参考这里？就参照不是注脚，对啊，是这个注脚，让它选项其实是36是错的，其实是 E 嘛，你讲 E 就开始了，对不对？那当然，你刚刚不要差一啊，差一就把原来那个给弄，再来一遍。其实一，你不要按插入，我刚按插入就对，错了。那这个也只有插入啊，按取消也不行。那就要这样哦，不要选取它，免得它会干掉它，对不对？那时候可能是为了不知道配合课本的注释吧，就设定36来开始。那这样子，这样是 OK 的。那你看，我到云端去，打开那个 Dropbox，你继续，已经同步了。然后你在百度云点两下，到注释这里点开，超链接，按住 Ctrl，按住滑鼠左键。怎么会这样？马上就不行，不可能吧？那就不要做成超连接，用复制你贴上，复制贴上嘛，复制贴上就可以，做成超连接就不行。因为我有登录，可能是我自己就不用输入提取嘛。那你们可能还是要输入提取嘛，都要注意啊。提取嘛，好，就这样。还可以下载二维码跟人家分享，关闭就好。然后再看看我的分享，它应该是照顺序排，对吗？你看，现在都变私密的分享，那个已经不给人公开分享，这个大概已经无效了，被他动手脚弄掉。好，那我这个可以关掉，stop 就好，回到，你现在看那个 IP 是多少？你看，现在刷新 IP 就回到学校的那个 IP，stop 就好，那一样就关掉它。回来这里，我们把它移除超链接就好。那你们自己复制贴上可能就可以。OK，好，我弄一下脸书直播，暂停一下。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我们继续。你让我脸书先分享出去。
这个就 OK 了，现在这个百度云也都给各位了。再来，你看你上网来嘛，对不对？那白话都在用，文言白话哦，你明白了常用就叫白话，乱七八糟嘛。可是我们所谓的大师，民国以来五四运动以来的国文老师、国文导师、大师。专家学者给我们的感觉好像不是这样哦，不是明白的就算白话，好像我们人是一套，白话是一套，对不对？你自己扪心自问，我们被教育的是不是这样？就是搞什么白话文运动，撕毁现状书什么的，这就是语言与人生里头讲的就是二元价值观的谬误嘛。如何想的清楚，按人也，他们都没有接受过这个。当然，这个语言学逻辑这个。那时候的民国初年五四运动，那时候都还没发展出来，西方都没有，何况我们中国。可是为什么要等到人家发展出来？难道其实我觉得没有那个？难道今天我没接受这两个？当然，这个假设就不成立了。我已经接触过了，就不知道到底。假如没接触，难道真的头脑就没办法那么清醒吗？唉。扯那一些，我们现在这个好了，接下来是题解啊。那一样，你有兴趣的话，就 Slido 往页浏览器打 Slido， 那他会叫你输入一个 code， 你打928，你这里就可以留言，我就知道你有什么意见啊。那我们可以讨论，或者我可以帮你作答都可以。好。接下来是今天主要是要讲累积那个导读的部分，也不早了，有点厌倦，学不厌，教不厌，惭愧啊，我还有点。可是想想前一阵子读《佛遗教经》，睡觉根本就不应该，我竟然。其实说真的，我不是嗜睡，为什么啊？我第二次没有把那个数字弄掉，对不对？对啊。导读，怎么变成编辑的那个工具列？它不是切换式，一定要这样关闭才行。这个之前就释放好几次了，对不对？你只要把那个段落全部取代，可是要注意，它这里分两段。在导读我们不可能全录，只是讲解的时候才尊重它智慧台的我们全部取代之后再来分段每一段还要空两个字嘛。你把这个。P 的意思就是 paragraph， 把它取代掉。问你要不要继续让它不要？然后你先段落空两行，两个，
第一行两个字眼，缩排两个字眼，对不对？啊，你看它是我们开自己的电脑的话，你是切，还要切到那里去。不用，还是有。这个同步的，我看一下上一次停在哪里，按 Auto 向左进就可以。哇，可见它是不是跟着档案走，它是跟着这个软体走，所以你要跑到上一次看的地方是没办法。主要是这里嘛，《礼记》汉宣帝《礼记》内容。这三段，礼记汉宣帝，礼记内容。好，然后这里注意一下，导读是第几页，旁边同学找到英文，24页，课本20。这也一样，课本是几页？26。哦，这里有，这里我们还没有处理嘛？哦，我记得复制这个，把这个里头的数字给它弄掉。这里，这当然我自己写的 C 项，你可以去看有几个国文老师会写 C 项，会写程式的 VBA 或 C 项或 VB 的 VB 我反而最差。 C 项应该画比较直，你看我 YouTube 就是 C 项实进修嘛，自学的，你也可以看到我怎么从零到有学起来的。当然没有，还没有学完啊，学精啊，可是基本的，就像那时候杨国林学长跟我讲，够用就好，对啊，目前够用。好，所以你看那个注释文啊，不对，注释要保留嘞，我就不知道有注，对啊，重来吧，因为要跟同学对照嘛，知道这里课本有注脚，然后删掉，那就不在啊。这都是我自己写的程式啊。HI 这个会异位 ，HiCat 啊，因为它是 color， 因为它有些有标，有些没有。那我这里加一个 if 条件式就好了。如果它不是这样的时候才执行这一行，那你看一下 HL 是多少？你就把它取代为这个，你看我不会写程式，我会搞这个，你看这样就不会出错了，因为现在它是它，好，那这个都存在 normal 这个范本，所以我现在要做备份，你看，假如我不懂的话，我怎么知道它存在哪里，怎么备份？你看，存在这个路径，这之前都提过了啊，所以我只点到啊，不要以为我吝啬。你自己耐心去找，我们实进修都有。
一定是我已经讲 N 遍的哦，当然 N 遍是夸饰啦，至少都两三遍我才会不会再啰嗦了。是因为我爱啰嗦，一般人不知道，像连我妈都说我啰嗦，那是我值得讲的，我觉得有责任要讲的我才讲啊。女朋友嫌我啰嗦，我知道我有这个毛病，不是说不改，有些是那奇怪了。那你问为什么大家各退一步，你要体会为什么人家要啰嗦嘛？怎么复制到那不对了？我要复制到 Starbucks 啊，把 Starbucks 那种比较旧的盖过去，这个不要，这里头是另外一个，不用。这个意思是 Word 启动的时候会载入的一些 Word 范本。我聚集，我在跟你讲范本的时候，你可能都不知道是什么哦。你自己查电脑那个网络，这个以前都介绍过。像刚刚讲的，我敢跟你省略的，都是讲过好几遍了。现在在觉得我在省略，你要想想，还有人嫌我啰嗦了，也许你就是，只不过因为你没看过之前的，自己去看看什么叫 Word 范本。程式什么就会存在那边，你要加油！我是国文系哈，我可不是资讯系的。那来了这个好玩的是，我们先把段落拿掉。哎，等一下，这一页还没贴。先把段落拿掉。啊，段落。有些不能拿呢，因为它都是一行一行要手动拿，那这个不能去掉啊，对不对？刚刚弄错，这个要变那个注脚符号右上角，对不对？像几次方的那个，我有写啊，文字处理嘛，对不对？然后，好像不是这个，是存在你这个档案，所以你下载我这个教材回去，它会说有剧集会损害你这样，你放心，只要是你在我们。官网啊，就是我的 YouTube 给你的链接，你下载的绝对没有毒的，我还没能力写病毒啊，它只是警告你而已。好，因为病毒其实就是恶意的程式，它还是程式，因为我这里头有程式，它就会这样警告你。那你看我这里头有个 full mail，那假如你可以启动的话，你甚至有时候可以玩玩我这些功能。不信你看，按播放跟你要会玩啊，这都已经修过，你看是不是？这不是才叫注脚吗？那其他我们到时候读课文，我们再来那个，因为他，我这个不是完全实进修啊，跟你们招，因为我上课已经教到这了，有一半进度比较快，这里，都快完了，所以我才知道他这个是一段一段，一行一行，去而退，所以这里还是一段，好。还有什么要整理的？那就差不多喽。这个也不用空两行嘛。它本来都是没有空两，不是空两行，空两个字，只有这个导读。那我们就开始导读吧。已经过了几分了。38分，课本24页，《礼记》和《周礼》以礼合称三礼啊，这一般知识都有，我们就不多讲了。同学有时候还蛮用心的去细说，像周礼就是周官的制度嘛，那都很好，我们这里就不赘了啊。这现在还说四礼又叫，不是，以礼又叫四礼，因为它跟士大夫有关。所以有一个藏书家，他叫士礼居，可能就是这样来的。那个我觉得这个名字好熟，现在才突然想到，同学在讲的时候我还没想到。我在说。我分享他的这个人也是微云的嘛，微云哦，腾讯文，你看，他也知道要深藏，你看四里居，黄丕烈这个藏书家，清朝是可以算第一名，不是第一名，也是第一等的，名气很大的。
所以他四理记也许就是跟以理有关哦，是不是？也许他的藏书里头以理是很有名的东西，对不对？那四理记竟然有东西可以卖书吗？没错。就知道他就怀疑他这个事理是不是跟那个有关的、啊。因为他里头记载一部士大夫的礼，那《礼记》主要他后面会讲，我们就不讲。那《周礼》主要是讲周朝的，因为他们是礼乐嘛，以礼治国，所以是类似个国家的官制、制度、政治体制。比如说，就像我们的现代宪法一样。就净空老法师常说，这个方东美教授他的老师常说，周礼是全世界最好的一部宪法。假如周朝的子孙都能遵守的话，现在还是周朝的天下。可是我要跟各位报告，以我研究经世思想的学问，问题就是这样，一般人都会这样说，这个都假设没有意义啦。说实在，就是一种想、憧憬或向往、寄托的而已。实际上就是真正要研究，就像净空老法师他现在要那个在英国已经在英国建了汉学院，也已经在上课了。可是问题是，中国的东西再好，你要想想中国为什么后来会颓败，对不对？假如这个东西真的那么好，为什么后来会变这样？这个才是重点。我那时候我硕士研究经世思想史，明末清初那些实学啊，虚实。实在的学问啊，实学就是这个问题。大家都讲了经世之学，经世致用，那怎么样？我就里头提到一个很重要的论点。那时候我自己读书做资料会，因然和实然，这个都是学语言与人生如何想的清楚、按证件和逻辑那些启蒙的嘛。因然，有些东西是因然的，有些东西是实然。你看我资料库，我现在很少秀我的资料库，因为现在很少读书了，我都是变成这个死进秀了，很少自己读。以前读书是一定做资料库，就是用资料库里丢，因为我想说啊，需要什么，有时候可以从那里查出来。我就不秀了，我里头常常有一个标签，就是我做的资料库，有时候关键是想不起来怎么办。那我就要找有关因然和实然的资料，我自己会另外做个标签嘛，在资料库里，我用因然和实然去筛选、去查询，就会跑出来。这是一个技巧，顺便讲，那一样这个我要，你看那个词，你看那时候我写硕士论文的时候，使用率，我们说自评、词评是非常高的。你看现在反而，我现在还打不出来。所以你看语言哦，跟人生真的有关现在人生过得跟以前不一样了，所以这个用语习惯哪些词汇比较常用，哪些词汇不常用的哦。像那时候写程式开发，你看我这里头还有一个专门给程式开发的 program。那这个 X 是什么？不想写。哎呦，哈哈，你们大家也看到，不想写太清楚，就是跟人家玩性的时候，也是打些字，打些字也可以打快一点。对不对？因为我现在这个已经不是专门为我学生讲的了，所以我可以谈一些我私人的事，正大光明，对不对？不是见不得人，是不方便，毫无遮拦的，口无遮拦的讲嘛。可是我们绝对不是做偷鸡摸狗，见不得人，对不对？我们即使去性爱，也不是去害人。为什么还是这个旧的？这个跑到云端来了吗？看这个开始功能表一下，我这个没有关哦，好，还好，OK，所以这个周礼，你看像刚刚方东美教授讲什么啊？现在如果还遵守，问题要研究的就是为什么好的东西后人不遵守呢？对不对？像西方民主政治，民主政治很好。那民主很需要法治，那为什么移植到我们东方来之后，大家都讲民主、平等、自由，结果法治都不重视？这才是真正要研究关键在这。有一句那个学术还是哲学里头的话嘛，还是
俗话也说，笨蛋、傻瓜，问题在哪里？对吗？不要找错方向嘛。我那是大家都在那耍嘴炮哦，应该怎么样？谁不知道应该？整部《论语》、整部《大当》都在讲应该，那问题为什么做不到？那才是关键。就像我们现在修行，都一直要分享。像我，你看我实际就我常常讲自己的修学心得或者修行心得，就是，像我们讲一个很简单的，像我们常说看破放下，那其实还是我们的七心大法里头，对不对？刚刚我讲过，我现在不是针对我学生了啊，所以你不喜欢你就跳过去，就是刚刚才会谈一些私事。你看，不要找我，今天上课就跟同学讲嘛，你看干，我们《礼记》到时候就会用到，干这个东西。你看，我还举这个例子，它就是省略了主词和受词嘛，都省略，它只留下一个动词。那你这个动词不能读成树干的干，你就读不懂嘛，或有何贵干的干。那是事情的意思，贵干有何贵事啊？那看破放下是不是动词？对呀，干也是动词啊，干是谁干谁？你弄错就完了嘛。那一样看破什么，放下什么？当然，我们讲修行，当然那个主持很简单，就是我要看破，我修行的人要看破。休闲的也要放下，那问题来了，好，主持也早退，受持呢？所以我这里主持这只是一个口令，主要就提醒你别忘了，主持和受持就是对象，不要找错。生日快乐谁快乐？对不对？现在是放下，是放下什么？我放下，好，我放下什么？那我听很多法师讲，像今天又听到净空老法师可能《地藏经》还是什么提嘛，那所以说刚刚提到说分享这个修学或修行的心得，我的心得就这样，很简单。大家就是你看那些传教士或者法师，就是不讲清楚放下什么，所以大家都以为啊，我把工作放下，我人世间放下就好。可是当你人世间放下的时候，或者我把地球放下，娑婆世界放下，我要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所以为什么常常有人说遁入空门是消极的，是逃避现实，就是因为你那个放下什么都弄不清楚。我问你，你为什么要离开娑婆世界？虽然说厌离娑婆，心求极乐是没错，可是假如今天，我厌离，到时候啊，我赶快死，自杀。当然我其实我也是希望赶快死，可是我是希望赶快往生，不是赶快死，不想待在那个这个世界太久了。尤其你看灵山门也是我这个年纪都走了嘛，够本的啦，对不对？我该奉献的，该回馈我也做了啊，已经人生无遗憾了。说难听，搞下去只有两个，一个是捉米虫嘛，第二个就是以后能力越来越强，当然不可能原地踏步，再多奉献一些了，对吧？我自己也好，各位也好。可是问题来了，那绝对不能说自杀，为了赶快死自杀这一种嘛，对不对？这是完全背离。那你为什么会想要离开这个？或者我今天跟人家相处不愉快，公司工作不愉快，想要逃离，跑到道场，跑到寺庙去清修才爽。这时候，其实你去寺庙清修，你心里还是有一个疙瘩在公司、职场或者社会、国家或者这个地球，这个娑婆世界，对不对？只要你心里头把这些都放下了，你当下不就在极乐世界？极乐世界跟娑婆有分别吗？其实这个道理很简单，这是我修行上的体悟。对，很简单，可做的时候很难。这是难是，所以白岩老僧是讲说。修行一个法则，想行这些间隔嘛，所以我们常讲忍辱，我也跟大家分享过，忍辱是不是自行结构换部首加个认？你要认，我们现在认清了，哎，我们文思修懂了这个道理，下一次跟人家起争执的时候，或者下一次被人家欺负，比如说我被学生菩萨骂，对不对？哎，我就对学生或国文教育很失望，就要逃离啊，过我自己清净的生活，那我就是不敢再来教书了，或者不敢再来面对了，那我心里头是不是有阴影？那我请问你，这个阴影、这个伤痕，你有放下吗？没有。啊，请问你到底要看破什么，放下什么？修行就是要放下这些啊，不是放下什么哦，跑去修道。所以说，烦恼即菩提，没有烦恼，你怎么证得菩提？怎么看见菩提就在烦恼之中。你看我被学生菩萨骂这样，你要知道，我今天离职为什么？不是说哦，骂一骂我跑，我讲好几次嘛。你何必惹人家讨厌？那我走嘛。蔺相如都做不得到，我们为什么做不到？
对不对？我们也不是恋战这个薪水或怎样，我们留下也不是要留，也是要真的对你有帮助。即使你们不骂我，对不对？可是我来教你们，成绩都不能提升，程度也没有，我还是愧对，我还是会走啊。这不是逃避啊，这是负责嘛。就好像那个执政的阁揆，执政势力不是也要那个嘛下台吗？对不对？内阁解散重组啊。那你不能说那消极逃避啊。哦，懂不懂？那你这才是真放下嘛。那你一样跟人家起争执或计较什么的时候，你有没有放下？像比如说，有时候你听到我实际上有提到啊，我闻到二手烟或这样起反感，那你的反感有没有放下？你闻到二手烟，担心自己身体被人家洗脑说二手烟会伤害身体，即使事实又怎么样？那心随境转啊，你自己一直在那吹毛说哦会伤害身体，何必跟？那你有放下也没有啊，自己还不是提在心里头，永远放不下。要放下的是这个嘛，不要找错对象嘛。新年快乐，谁快乐？放下是放下什么？这里不会问谁放下嘛？当然是我嘛，对不对？修行的，那放下什么？这要知道啊。再来哦，又来了，我放下，其实到禅宗的境界嘛，更高层次，谁在念阿弥陀佛，谁在放下，这个主持都是不定的啦。因为佛真正的精髓是你要入门是无我。刚刚我们还讲说是我在修行。我在放下，这个层次很低，可是我们总是要从小学、幼稚园先学起啊。啊，你就可以从这里去参悟哦。不要老是想看破放，要想想看破什么，放下什么。先从这里，当你修炼了，或者这个功夫认得了，想行之间的间隔越来越短了，越来越有修养了。对不起，想行之间的间隔，你们看白眼老禅师，来，你们查网络都可以，我查给你们看。你看，白岩老僧是名气不大，所以这个还没做，对不对？关键字，你看，想行之间建立起间隔，对啊，啊，想行之间建立起间隔，它原句是建立起间隔，要建立间隔啊，不要想到什么就做什么。比如说现在天气热了啊，现在今天凉了，马上天气热了，只想到吹冷气。那你为什么不想先把心境静下来，心境自然凉呢？啊，你只想到那狗屁啦，你只想到狗屁，你都没有想到别人。然后有为什么有人可以像张家大师和净空老法师就讲，大热天也是穿一样僧袍穿得好好，人家都在那山，他如如不动啊，一样是人呐、啊，就见贤思齐嘛，看破什么放下什么，对不对？当你这个功夫都有了，再去问说放下的是谁？现在先解决受持的问题嘛，放下什么看破，再解决主持的问题，那最后再解决动持，连看破和放下都不用，对不对？法上因舍，何况非法，法就是看破放下，那这样就完全清净。我们去的是清净平等觉，为什么叫清净平等觉境？我们去的地方叫清净平等觉。这样是不是才是真正清净、干干净净一层？所以叫净土嘛。这有哪里迷信？做不到就说人家那是神话，是净土。你也做到了再说嘛，对不对？科学家也要去实验，你都不实验就说那是不可能 ，impossible。随便你，我们你是富和尚啊、哦，反正你有钱，你在那打量这一个此行到底可不可行，对不对？我们没那个行，我们是穷和尚，我们知道道理，觉得有道理，我们就去做了。对，富和尚和穷和尚，随你。所以什么叫穷？人穷志不穷，刚好《礼记》里头有“人穷志不穷”。你看，今天上课，你看，所以每次上课都是。我现在叫学生上台当老师教我们嘛，那都是我在跟他对话，都没有别的同学主动，我就不知道为什么现在教育怎么教成这样。我也是这个体系出来的，我也是不太爱问。可是今天你碰到一个老师跟开放你讨论问的，为啥还是不肯开口？我就搞不懂。你看我在这个教育体制中出来的，我还是会做该做的事，不会因为被洗脑之后就是
被淹没了，对不对？该说的当仁不让嘛，为什么以前被洗了钱？你看这里是不是刚刚讲的，你看这不就是人穷志不穷吗？唉，我今天上课就没提到这个，等一下我们讲解就可以补充。这不是穷吗？只因为这个字没有用到穷，贫贱我们脑袋卡住，我也是啊。所以是因为今天上课，刚刚上午上课的时候，为什么没给同学补充这个？那你如果想到，你不就赢过我了吗？弟子不必不如师啊。所以你们都用那个错误的方法哦，都要人家给答案，永远超越不了前人。啊，方法都给你，你肯用心，下点苦功去想，哎，有时候老师前辈想不到的，你想到你就赢了。啊，你才知道什么才是真正的国文，真正的程度嘛。好，回来这里，我们从这个周礼啊，讲到释然，依然讲了那么多哦，看破放下，对不对？我们会怎么会扯到看破放下？就是应该怎么做，那是其次的，但是人都会打嘴炮，实际上呢，所以我们举这个看破放下嘛。对不对？大家都知道要放下，放下什么？那刚刚不是给你举例，现在是谁惹到你了，你可以不计较啊，是吧？提醒自己，对，这时候要放下，放下的是这个，不是放下工作，跑去道场，跑去出家，或者放下这个地方，跑去自杀，放下这里，跑念佛往生极乐世界。那去了极乐世界，假如路上冤亲债主拦下你，惹毛你了，你。烦恼一起还是去不了，烦恼有现行去不去嘛？待业往生是待就业呢，现行出现了你就去不了啊，这不都通了吗？嗯，这才是实务上的嘛，不能光讲啊，应该怎么样？实务上为什么做不到？就现在不是周朝天下嘛，早就搞朝换代。好，这是常识要有啊，礼有三礼。哦、然后不是光只有礼记，可是这里要注意的，他后面有提到十三经啊，那、哦、么十三经里头当然包括三礼，所以十三经你可以知道，扣掉三经，刚好是扣掉三经，还有十经，对不对？那还有一个词汇叫四书五经，对不对？四书五经的五经礼，四书礼乐易春秋的礼是哪一礼？三礼中哪一礼是礼记啊、哦？这要知道啊、哦，这一般常识不是这两个、哦再来《礼记·汉人传》130篇，啊，注意啊，这个是流传，所以连这个同学好像都不会读呢。所以我都想，因为已经上过课，不过我根本这里不可能给你做笔记了，所以有时候他在看太高估大家的程度，真没想到这个传是流传嘛，不要，甚至还有人说传，读成注解不对啦，这里还没有注解啦。或者传承嘛，对不对？流传传承啊、哦，汉人传下来的也可以啊，传下来。传下来的有130篇，这个我也加个词。就是流传下来了一样。是，哎，太高估《礼记》汉人流传下来的有100，对，这传是流传下来，流传就是什么保存嘛，对不对？下来。的有130篇，对，所以百你就知道，这应该这样，这中间都可以算是天字环。哎，我怎么一般翻译是写在后面啊？这是写在前面。百你就知道这个一只要是一可以省略，那200就不能说百。再顺便学一个词，200有一个字叫什么？毕，这个念毕。嗯，刚刚提到藏书家，有一个叫陆星元，刚刚那个是黄丕烈嘛？嗯，
有一个叫陆星元的有必诵楼啊，那么不有名吗？有吗？啊，必诵楼是陆星元，这个也是很有名的藏书家，当然名气没有刚刚那个黄丕烈大了，这已经是第二流的，第二接近第一流的，因为我是学搞文献学嘛，尤其这地方汉人，这个当然汉朝人啦，或两汉人也可以，应该上下文这里应该是西汉，对不对？应该因为你回去看这里，汉代学者讲说汉宣帝是西汉嘛，西汉的时候还选取85篇，所以应该是这里是讲说131篇是汉人传的啊，传播的或保存有。那选其中就是130篇，这个其实带130篇里面的，130篇里面就是其中嘛。那是战国秦汉间儒者论理文章的集成。我多用点心好了。不知道后人看到这个讲话，拜托，有那么笨吗？这个还要解释？我跟你讲，我们现在大学生就是这样，你可以想象是什么样吗？你这些胡适字你自己看，他连这个字是得都不知道，那怎么办？你还叫他自己去悟哦？所以我们还是勤快一点嘛，好好就呆呆的这样教这个字是得，加深他的印象，以后他看到字，他就想到，哎，是不是就是白话的得？文言的是白话的，像白话里头也在用芝麻，就是类似的，是战国秦汉间，这个当然是比较难的，是我要讲的，主要是儒是什么意思？儒者两个字，一般人都不讲，这是的人嘛，具备如下思想，具备或属于都可以，这个我给它改成横式的，可能都会比较长。是不是清楚啦？讲儒者，哟，我们这样，可见这里有弄错。具备儒的意思就是这里是动词哦，要注意动词加者，儒者，就像作者这样，只要读成具备或属于。儒家思想的人就叫儒者，懂不懂？儒这里不是名词啊，因为者才是名词的人，就是代名词。代名词的英文是什么？反正比较陌生，我们就用中文写好了。要注意哦，论理文章，这个论我们也注意一下，就讨论。理文章，的集成，对啊，那为什么转换的时候怪怪的？对吗？重点是这个，这两个是我们主要要讲的，对不对？不要读者是什么都不知道，知乎者也，对不对？都说是文言文、白话文很爱用的、新闻记者为什么不讲新闻记录的人啰嗦嘛？记者简单明了，对不对？谁不爱文言文？不爱都不准用，用了就罚钱。我们要推行白话文、语体文言文，我手写我口嘛，对不对？可是讽刺的是，你看你连你的口都在讲文言文，还讲文，就连文言文这个词都不通，对不对？文言的顾名思义是文章或文字的语言，我是嘴巴吐出来，怎么会是文字文章？可是像刚刚讲，突如其来，明明是文字上的语言，你竟然从嘴巴里头吐出来，就像这个，对不对？到底是语体文还是
文言文，这都是乱七八糟嘛，都不实事求是，就是一个成见，自己分党派，分哪一边的，我就是讨厌文言文，我就是喜欢白话文，我就讨厌白话文，喜欢文言文都一样。啊，一个是乌龟，一个是王八，对不起，现在都口无遮拦。我们会骂得那么凶，就是真的痛心疾首嘛，不是还愿意去骂人，自己看你们罪过深不深。你想想是不是嘛？要那么爱白话文，就一律白话，不可能嘛？那你说你那么爱文言文，就一律文言文，也不行啊。那你嘴巴怎么沟通？同音字那么多，所以一定要两合体嘛，活灵活用嘛。为什么一定要画一条线？哪一个是文言文，哪一个是白话？你什么都弄懂了，什么都会了，我白话文程度也提升，文言文也懂，这样不是好的双赢通吃？而且整个中国，你看文化这么长的典籍，你都看得懂，都几乎都没障碍。至少像我们这样啊，至少70%以上绝对有把握嘛。毕竟80-90%的 OK。像上一次我们读那王安石的《有包蚕三记》，对不对？中间有几句比较有疑问的，应该有95%吧，对不对？几乎95%都看得懂啊。有些有疑问不一定是指我们的程度，有时候可能是有错别错字，因为版本的问题，读不太通，就会怀疑有它可能掉字啊或者错字，因为没时间去细究。像卷顿西又花那么多时间也学，发现很多大事啊。所以时间就是金钱，就是这样啊。你多少钱做多少事，多少时间做多少事嘛，一样的。那你看我们肯投资那么多时间，有多少老师或者国文从事者投资这种时间，自己看。啊，它是阐释理的，这个我就不细说了啊。阐发、诠释、注释、解释都可以啊。阐发、解释理的论著，因为词典都有这个词嘛。再来，正好讲说词典有这个词要怎么样，你就要去读它每个字。像我这样，阐释什么是阐发，对不对？是，所以而且是详细的阐发，所以阐有详细的意思，其实是也有详细的啊。对不对？所以它这个是比较不对的。其实两个是同义副词，阐就是是就是，阐它虽然是门打开啊，阐扬也是啊，详细显露也对啦，详细的话就显露明白嘛，哦，这样也可以啊。可它这里只收没有收助词，对不对？没有收副词、修饰动词的词性，只有动词。那他把两个读都是读动词，可是他却没有诠释的意思。其实"阐"本身就有"阐"诠释的意思，把门打开了就不会看不见了嘛，看得见就看得懂嘛，懂吗？他是用视觉来比喻这种心理的懂和不懂，哦，就好像我们说那个太阳出来了叫光明，所以心里明白，是不是用视觉来比喻？像晓得啊，"拂晓出其破晓时分"也是啊，时间或者视觉来形容心理。心智的状态啊，明白晓得，阐发诠释这不能再住了，好不好？啊，对不对？阐发诠释或解释都可以啊，但是想问理的论著，你看前面用之，后面又的，是不是文字的变化啊？论著就是论说性质的著作，要论著。汉代学者讲授以理时，会选择其中篇章作为补充资料。这里我们要讲的是这个。带前文的《礼记》，所以上下文、前后文是不是很重要？那带名词。要找对象，不要弄错了。前文是不是？我们画个线头。你看，那么远呢。啊，他《礼记》要提一个《礼记四》，《礼记四》对不对？尤其这一句是省略了《礼记》了。
在这一次其实就已经省略礼记了，所以他其实代名词代这个礼记。你去考托福什么英文也爱考这个啊，代名词代什么？要找到，通常都代前面出现它才会省略嘛，或者改用代名词来讲，不再重复嘛，求文章的变化。礼记中的篇章作为讲授礼记的时候的补充资料，可见这个两个可以相辅相成。那礼记里头可能就讨论了很多仪礼，前面不是讨论过这个仪是仪态嘛，可能跟士大夫的规矩分寸有关，行为准则。那礼记里头可能就会讨论说，为什么士大夫要做这个，不做这个会有什么后果，对不对？那这样的话你就知道为什么要制定这一条礼仪，所以帮助在阐释或者对不对，帮助阐释或解释的时候用。那这里说阐释礼就包括仪礼咯，还有礼礼可能不规定的所有的礼都是礼记讨论的。这个记就是笔记的意思。礼记的记就是笔记的记意思。用笔老师的教授，对不对？用笔记录下来老师的教授，教授什么？关于礼方面的知识，对不对？这样啊，注意这个就是笔记的记，很白话吧？因为谁爱文言文啊？那我昨天我们不是昨天有看一下维基百科那个文言文吗？对啊，他有讲文言文史嘛？那一般研究说什么样？到汉朝才开始分化嘛？它其实是春秋战国到汉初的一种口语，书面与口语其实是一体的。你自己看，那起源自，对不对？然后胡适之先生是说。你看，虽然我们前面骂那么凶，对不对？他毕竟还是一代学者，还是有他别的成。我们骂是针对那个事嘛，对不对？有国文教育，哦，对这个后生的不好的影响。其他的，我们他有功有过，一个人怎么就算是真的是一个坏人，也不是全都是坏呀，对不对？你不能都说人家不好，哦，看看语言、人生和那个吧，哦，思想方法。那个如何想的清楚还正确，不就跟你讲说，哦，它是过激推广，过激推广的谬误，你看，哦，你不要说胡适之哦，国文教育上他有罪责，那就推广到什么都不好了，对不对？就这个嘛 ，the fallacy of hasty generalization 啊，哦，哎。The fallacy of hasty generalization. The fallacy of hasty generalization. 对不对？这都就事论事嘛。那你具备这个思想方法的修养，怎么还会真的冲动呢？就像刚刚我要怎么样，天气热了，我就是要吹冷气，对不对？像小孩子一样头脑简单，一点修养，一点那个智慧，一点那种大人的 sense 都没有。说那就叫马齿徒长嘛，说大人。汉宣帝的时候啊，戴德选其中，我们讲过这个其也是嘛，代名词，这是也是戴这个嘛。所以我们就不写笔记了啊，直接画了。礼记中这个也一样，对不对？这三个其，我们就标起来吧。我们要学的重点，者要会，对不对？传要会，竟然还有人传都不会，要不上课我怎么知道？是教学相长啊，知己知彼嘛。
啊，这也一样嘛，啊，其都是代理记，戴德选一百百，哎，对不起，这个其是这个，是礼记没错，可是重点更明确的对象是这个，礼记130篇的礼记，啊，这个也一样，对不对？因为汉人还有130篇嘛，可是他不全部拿，他只拿这85篇戴德视为大代理记，哎，这个也可以讲一下。也是重要的尝试。七星大法又来了。七星大法交给我们，要注意啊！啊，因为戴德。要注意辈分大不表示年纪大哈。要注意哦，当然可能也是年纪大，未必是。戴德是戴胜的叔父，应该是啦，我同学也是这样教嘛，我就不查了。不行了，还是要弄一下。错了就惨了。来，赖德，查国语词典，那就可以了。戴德可以当动词，感恩戴德，刚刚看到，对。他是侄儿，那这个侄与其侄与他的这个代名词转名词形容词修饰限定，前面我们读一句是说定词限定，这个侄是谁的？他的侄子圣，省略了同姓嘛，因为叔侄本来就同一个姓，同一家人，所以他的 堂兄弟，对不对？在堂一堂内，所以戴胜是戴，这里没有想叔父嘞，对不对？只讲他侄子啊。我们倒过来打讲哈，算了，还是搞清楚到底是伯还是叔。戴德到底是作者戴胜是戴德。之地代人之子，所以他是伯父嘞，对不对？小代理作者戴胜是戴德的弟弟，代人的孩子，所以戴德是他的伯父嘞，不是叔父。哦，根据这个啊，我有注出处，错了他负责。那你可以看那个传记，像《汉书》《后汉书》有没有《戴德传》，对不对？《武林传》这里，梁戴德严君啊，德号大戴，圣号小戴，这到底没有讲是为什么到大戴小戴奇怪。
螺丝里有大袋小袋，青丝之前。这里反而没有讲说大袋。奇怪哦，真的。好吧。为什么他知道他是梳子关系。啊。我怎么记得是梳子啊，竟然是。哎你看。戴胜与叔父戴德，对啊，那为什么作者戴胜是戴德之弟戴仁的之子呢？搞什么啊？戴德的弟弟，对不对？戴仁的孩子，所以戴胜的爸爸是戴仁啊，他爸爸又是戴德的弟弟，那当然戴德是他爸爸的哥哥啊，哥哥当然是伯父啊，莫名其妙啊。哦，这样的，哈哈，没时间研究，啊，这个伯父、叔父又叫什么？你知道吗？又叫叔父，啊，我们顺便学这个词。哇，十点半，就是好多像立伟、朱公这样，好多位立伟，啊，好多个父亲啊。啊，因为跟父亲同辈的都可以叫叔父，啊，啊，叔伯辈通称吗？啊，原来是因为这里的，它有典故的。我刚刚讲的是这个，啊，好，所以以前是叔父和，所以为什么叫叔父和伯父？当爸爸不在，有时候爸爸不在，不是真的死了啊，有时候爸爸不在都要侍奉他们，像爸爸这样，嗯。但是在他们过世的时候，当然亲爸爸跟他们是有差了哦。在生的时候孝养的时候，有时候可以视同哦。那如果手伤的话，因为礼制是有一定的规矩嘛，这不能乱伦，叫乱伦，对不对？所以还是有分。可是，在软体系，这叫硬体嘛。软体方面讲，你要对待他们好的话，那个心态要像对待父亲这样，就是很尊重这些父亲的兄弟姐妹。那汉宣帝的时候，戴德选其中85篇，啊、哦，这上面既然这个都来了，所传的130篇，哎，31篇呢？那这131篇，哎，对不起啊，因为现在学生程度真的差到。你无法想象，哦，这里改阿拉伯数字啊，比较清楚。你看我前面用选，后面是不是又用取？作文变化一下嘛，哦，他的意思就是这样，哦，大小就需要讲的要讲了哈，啊。上课问同学，他们就不知道什么叫大小袋呢，他以为是篇幅大小，对，所以要讲不是篇幅大小。而是年龄辈分的大小，嗯，他们都以为是篇幅大，比较大本，哦，大代理记仅存40篇，仅就指嘛，现在，哦，我们现在王毅过半了，啊，哦，这个同学知道我就不讲了，上课同学都讲对，就丢掉了，对不对？现在只留40篇呢，
因为原来85篇啊，所以过半嘛，有45篇不见了。那小代理既因为东汉政权作数，唐孔乙达做正义，所以他是五经里头的，就是取小代理记，不是大代理，要注意啊。十三经里头也是用小代理记，不是用大代理，要知道。东汉的时候政权作数，唐朝孔乙达又做正义，正确的经义，你看那个经义好难听，对不对？想到男人的经义，同音字那么多啊，这里是经典里头经文里头的意思啊，不是男人的经义。在政权做了注释，唐寅他做正确的经义的解释啊，经的文义的解释，收于收在，对不对？十三经得以流传至今。注意这个于哦，今天上课有讨论到，课文里头有看到于，要注意要不要倒叙重组，这个当然不能倒叙重组嘛啊，这一定收在，我们现在白话还是这样，收在哪里，对不对？不会在哪里收，那反过来变倒装了。收在，所以这里不需要倒装，虽然那个鱼也是在，收在十三经得以流传到现在，对不对？所以这个流传就是这个传嘛，懂不懂？他这里只用传，这也用流传啊，得以，注意这个以啊，等于是有点功能性词汇啊，所以它其实是助词性，前面讲过结构性助词，这里是为了什么？作为得的一个后置后缀词。你看拿掉以是不是一样，收于十三经得流传至今，得就是可以啊，能够啊，那加个以是不是得的意思就比较好像不会那么仓促，收于十三得以流传至今，对不对？就好像我们说可以，这里当然不能改成可以，我是说假如你一个句子可以写可啊，把以拿掉，也可以写可以，是不是感觉差在哪里？感觉就语句比较舒缓，对不对？所以这个以是不能读成因或者用，当然你要读成用其实还可以通，就变成省略的连接词而，对不对？可其实得不用格，这个用就是后面常常省略的东西嘛，收于十三经可以用这个收于十三经的这个原因，这个现象这个缘故而流传到现在，可是这样就好像我们前面拼评的代词性不合，造一大堆解释，那还不如就这个简单明了。也确实，这个是不是虚字砍掉之后，你觉得字义有没有变，就只可以判断，没什么变嘛。就感觉有一些，我就好像前面讲那个所，对不对？强调这个作品为青年人所爱，有所和没所，只是感觉好像语气的强弱而已。这个也是嘛，语气的快、急和缓。急或者缓，对不对？是急还是缓啊？那个是强弱之分，对不对？有加强语气，然后没有锁的时候语气比较弱，比较频繁啊。缓急也是常用的词，它竟然没有。急缓当然不常用，我就讲有啊。刚刚怎么？哦，他这个竟然给我算一。所以他猜码有时候都换了，明明急是啊，你看他两个猜码，这是仓颉五是猜码跟那个不同，我们用的这个是三世的哦，仓颉第三代的，要救这个删掉来重复了，还可以猜成一的，这怎么会一？这个笔画是交错在一起的。还是侧比较好，这个整体把它读成侧，像雪也是侧，它反而侧一，我觉得没必要，比较好，我们删掉一个。好，啊，收在十三经，得流传至今就可以啊，得以只是拉长了。让语气舒缓一点的，不会感觉那么喘不过气，太赶了，不够雍容华贵，悠哉悠哉，对不对？有这个交流，这个贵词典里头也会有谈到的，比如说他会说放在动词后表示什么的，你可以参考一下。
所以你看，我们都对人对事过一次，连我们也骂几次，对不对？助词放在动词后，是动词后无意，对不对？得以、能以、可以。所以你看，他是认为没有意，我们也主张没有意。你看，砍掉没有意，可是有差别，不是完全没作用，所以它是功能性的嘛，结构性。嗯，有差别。通常这种差别都是语气上或者含义上，不是意义。意义就是实在的意思啊，你不是这个意思就不是这个意思，是这个意思就是了。可含义是有点朦胧，就可以像炒菜一样，那盐巴调味料可以加可以不加，不加只是没味道嘛。那菜还是菜，是不是是这样啊？加多一点味道，重一点是这样啊。流传到现在，通称《礼记》。等一下，为什么通称？什么叫通称？哦。他这里是说，现在不再叫小代礼记了。现在的小代礼记，一般通常，这就普通话的时候，普通都称为，就直接叫他礼记的意思了，不再叫他小代礼记。那你要知道，这个礼记是小代礼记，不是大代。那礼记诸篇各篇，每一篇都可以。前面才是说立为诸公嘛，诸父，对不对？刚才给各位看那个诸父，作者写作的人。你看前面有这个者，儒者，这里作者，明白？不是是非题的是，非一时一人啊、哦。这里可以讲一下。哎，我这里删掉，再来一次。这有很多可以讲。我所谓可以讲，就是我们以前都讲过，你现在书到用时，不要又放恨少了。《礼记》诸篇就各篇了，诸篇就每篇或者各篇点点点，没啊？作者是写作的人。注意，我不希望你能够被的人写作的什么，要从上下文去判断的人，好不好？不要就直接写者就是的人，有时候者不是的人呐、啊，可是者一定是的，或者这，有时候也不能说一定是啦。我是说，当他不是的人的时候，他一定还是的，只是不知道的什么。啊，你要上下文看，然后非这个非是什么？单字想副词可以想到。是是非非，对不对？是非题就是什么？是不是？是与不是的题目。你看谁会跟你讲这些？的当然是天字还原。可是天字还原我是这样读，你也可以读成它就是转成原来是和不是是名词，转成形容词才会有这个的，懂不懂？那你可以把。也可以像我们前面读的文法，这个的是助词，前面是名词，那名词跟助词才是合成形容词，也可以，那这叫结构性的助词啊。啊，语是连接词省略，所以我们中文连接词是可以省略。嗯，是与不是的题目叫是非题。对不对？是是非非，对不对？好，还有什么？这个非，我们也是给它做笔记哈，一个一个都给你做好，你就方便。老师都做到这样，你说你还有什么话讲？我就是为了以后我往生或上帝法庭那里，对不对？你们汝安则为之嘛，对不对？孔子回答他学生不是也是讲汝安则为之？你们觉得心安就继续做吧。
现，只要爱你所做、啊、不要哪一天后悔了，到时候再来修忏悔法也可以了。反正你们小孩子还不懂事嘛，可是我们讲过，大家你们会认为自己还是小孩吗？对不对？上帝到时候一调档案，你看你只跟妈妈爸妈顶嘴了，都说你已经长大，那长大为什么还这样呢？对不对？这个一是一个，一十亿人就一个，你看都要讲到细成这样，一个的。啊，一个人，那一个其实就是什么同时嘛，一也可以想到同一啊，对不对？一个也可以想到同一啊。这叫一时一人。你看你从小学到中学有这样学过国文吗？可是要这样才是真正知道自己不是鬼混的国文，是真的完全懂，一个字都没有放过。不是说哦，只是一个概念式。那学者也是就是作者嘛，是不是一起的？那还有儒者，很好，你看三个者，对不对？有趣哈、哦，就学会一个者，是不是都会了？所作当然我们一定会讲，所又出现，还在那里。你去看 D 卡，就有人讲，我们也讲 N 遍了。今天同学也跟我反映说啊，老师你有些一直重复，所以他也是觉得很无奈，是没错的哈、哦。这是我毛病，可是有时候我重复也不是只是习气或毛病。只是在强调，重复又强调，你想是不是嘛？不是我们爱说，啊，有作者儒者，对不对？那学者就是有学问的人，儒者就是这里的的是代名词性啊。对，这是动词，这是代名词。其他就不再以此类推了啊。儒者就是前面已经有具有或属于，明白？这还是加一下，一般都会以为这个如是，对不对？是名词，不对的，两个名词不能撞在一块啊、嗯。那你也可以读成如，就是如者，懂不懂？就是儒家思想的人，那者是语助词，没无意。可是这还是怪怪的啊，嗯，文法怪。那无意干嘛？这里需要加个语助词在尾巴，不需要嘛？还不如这样，前面是修饰，是限定的，啊，具备这个东西，它原来是具备，可是这里是转成什么形容词？限定后面代名词是怎么样的者，怎么样的人是具备这个的人，所以跟你讲这个的其实也可以放这，可是这是形容词的的，可是我宁愿你们记得是的是归属于代名词。啊，者是归属于者来念，是代名词。
什么呢？我觉得这样是比较对的，比较王道，因为很明显我们好读了好几次，你者读成的，代名词者读成的就是白话文啊，哦，白话文也是这样用的当代名词用，哦，然后学者认为是孔子弟子及其后学，对吧？代名词代什么？孔子弟子，孔子弟子的后来的学生，后面的学生，然后后学，以及这个白话文，我先不细究了哈。这个以及的以跟刚刚那个得以的以是一样，是不是也是虚字？拿掉及秦汉间，对不对？它都是拉长用的嘛，啊，所以这个可以讲。后学我就不讲了哈，好了，你看那个及其实就是，你看及有以及有没有？很好。对不对？及其后学以及，及就是汉嘛，嗯，及是汉，对不对？对不对？那其是他代名词，这次讲的有点琐碎，代孔子弟子啊。可是够详细啊，再笨的还不会，真的趴倒在地了啊、哦！后学后来的学生，你看我每个棋都给你棋棋，后学都有了，每个都给你做超人的，还有乙棋的。后学是后来的学生，这里的的就要属于形容词了，后面的学生，因为 学是指学生，是名词了，你就不能再的放在这边来了、哦、懂不懂？你就看它主要的词性是代表谁的，这里主要是那个形容词的的，你就不能放在代名词那边，这样了解吗？哦，这样一对照，以及前面你看前面用及，后面用以及，一个变化而已嘛，对不对？一个变化用字而已，对不对？你看，孔子及其后学、哦、孔子弟子和他后来的学生、哦、或者学者、哦、不一定是学生，因为学生通常是有被他指授过，学者就是认同他的学术在同一个领域研究，都是属于儒家这一派，或者 他老师这个学，不一定他老师亲自教的、啊、注意这一个、嗯、所以我们再补一个学者，因为他只讲学，他没有说学生嘛，所以孔子的弟子和他的，和他是指孔子弟子的后来的学者或学生，以及，对不对？其实就是及嘛、嗯，一样都是、啊、语助词啊助词 啊那这个我们就不用维基百科那个什么结构性弄太多名词给你们还，反正它是一个无意的助词、啊、用意是用途是拉长语句，拉长和缓语句，语句使得语句语气读来不会太触破，
感觉太触迫，太急促畅，窘迫啊，逼迫。我们前面才窘逼转愁门户下，对不对？缓和一点，悠然一点，以及啊，得意的一样，都是无意的以出场。得意就是得嘛。那前文我们得意好像没有标示啊，你就要收于十三经，得以流传至今。这一句，收于十三经，得以流传至今。好，再来是以及秦汉间具有儒家思想的学者或的人，来，当然就要这个一定要讲，对不对？你看，刚才说，你看所作不就是什么做的，所等于的。是代名词嘛？作为做这个动词的受词，那一般文法是叫什么？代词性助词。一般文法书叫代词性助词，对，所做就做的。那一般文法书，你看前面我们看，他说这个所是助词虚的，就后面再补一个做的书桌，啰嗦嘛。你看你读成做的，不就是白话了吗？以及你看整句，哎，竟然变这样，没关系了。哦，用两次它就会跑出这个线，哦，学者认为，对不对？是孔子弟子及其后学，以及秦汉兼儒者做的，对不对？什么东西？《礼记诸篇》，对不对？做的什么？做的《礼记》嘛，对不对？这样不是就是白哦？下面叫白话文，上面叫文言文，搞什么东西嘛？你自己说是不是？哦，只是倒一下，然后你只要背，爱背就背啊，所就是的嘛。为什么不背这个？背这个比你们背的那个有价值多了吧？自己平心去问，说一样啊。你自己看是不是这两句是不是一样？及其后学所，那为什么他不讲做的？你看这两句意思不一样？《礼记诸篇》学者认为是孔子弟子及其后学以及秦汉兼儒者所作。你看我们这一篇教《礼记》还文言文，白话文也教你哦。儒者所作和《礼记诸篇》学者认为是孔子弟子及其后学以及秦汉兼儒者做的意思是不是一样？那为什么要用所作？不用做的，然后二者有什么不同？所有强调、加强，前所以都跟语气、语句有关嘛。
对，所有强调加台语句以及功能用意，你自己看是不是所作强调什么东西是这些人所做，而不是别人另有他人做的，是不是这样？你自己看是不是？他其实就是要强调这个东西，哦，强调什么？主人是谁？那如果你用做的，是不是那个语气就比较弱了？对，你就知道怎么作文了嘛？因为这样自己常常推销去斟酌、品味、望味一下有什么不同，你就知道怎么拿捏。那美嘎推敲 ，people 美嘎在哪里？没，那些微的差别和那个症结关键处在哪里？那个枢纽在哪？只用做的话，语气是不是就很？就是弱了许多，对不对？对啊。如果你不需要用，因此二二三五四嘛，所以怎么样？讲过所以就因此，因此不需要强调动词做的主人是谁的话。就没有必要用所字，对不对？这个搞清楚，不要说。不要滥用啊、哦！不要乱用，都不懂的区别。以前谁跟你讲这些？所以你们程度，大家都看得懂这个，好像都以为自己会了。你会？你讲得出我这些吗？不怕不说，一比较定勾给你的在，到底谁才是真会，谁只是二愣子的会，对不对？懵懵懂懂二愣子，哎，那二愣子是哪几个字啊？顺便学，你看，二愣子嘛，对不对？只要做二愣子嘛。愚钝，这里主要讲愚钝，不是讲你们鲁莽。当然鲁莽也对啊，你们就是无知，还觉得自己都懂了，这是不是鲁莽？其实有知的人，你看理，等一下我们上的，当然要下一集啦。理自卑而尊人，自己一定是自卑的，谁会狂妄的都是无理之徒嘛？对，自己以为了多了不起。我们今天讲 N 遍苏格拉底，为什么老是说自己不知道什么？只有我们自己，根本无知痴呆人，失神落魄，没有神主。没有什么内涵了，才觉得自己多了不起。所以作践自己了，还是自己了、然后抬高自己也是、我们讲了两个钟头，那理应大学中庸学记等为其名篇，这个其也是代名词，找对主词，代谁？为礼记的嘛，要找对代名词，代的是谁？通称礼记，对不对？那找近一点就好了，不要找那么远的，对不对？《礼记》为《礼记》的有名的篇章啊。那乃中国古代礼乐思想，这个“乃”是“是”的意思。你看，我这其实以前都不会写这个的，实在是哦，不敢想，真的程度太差，我们还是细心努力一点啊。拿人钱财与人消灾嘛，这个“乃”是“是”。温故知新又来了。我记得我有做这个啊，温故知新没有做格式化文字吗？奇怪。温故知新，官僻里头有什么？乃为黎民，对不对？这个乃
是无意识。因此，那么是于是因此啊，因此之后啊，在此之后啊，于是就好了。这两个不一样啊。那我们上课有提到说有容乃大，凡事想不辞的话，生活上又在用的。有容乃大的来是什么？有包容才，于是，因此啊，所以这个其实也可以因此。是大的，对不对？也可以有包容，是大的，是不是？啊。才是大的嘛，对，所以这个乃是两个都可以解释啊。这个有容乃大的乃可以解释成有包容是大的，当然这个可以说的是伟大的，有包容的心，这当然天智还原啊，看你要添什么嘛，是你理解的那个有容乃大意思就对了，有包容才是大的，对不对？于是才会大，于是才是大的都可以，于是是大的，因此是大的，是不是都可以？对啊，你这样才真懂那个乃是什么意思啊。是，这里就是，这里不能读是，不能读成于是不通嘛，是中国古代礼乐思想重要著作，这里省略的，通常是不能省略啊，对不对？还是应该是中国古代礼乐思想的重要著作，这样比较通嘛，白话文这里的应该不该省略的哦。礼记内容或论，哦，这个要讲了。已经十一点了，这要讲的当然是货了。问故知新，人没关脾。人没关脾，我看看，我到 Beat 里去找，我都已经做成 Beat 里。不要哪一天这个网站倒了就惨了、那些网址都没用了。对嘛，就这个。这是旧的吧？我没有了，我给你了。乃为黎明，对，乃为黎明起朝一晚、这个是《兰亭集序》，这个货是什么？有的，对不对？然后。那个亡故知新，奇怪，真的没有弄吗？只好这一次弄了。用什么颜色字好？你觉得？没有一个变化的好。对啊，这样，然后加粗也有了，换个字体呗，微软正黑体。亡故知新。这样按 Auto F3 就可以加到自动图文集。下一次你看我按 F3 在温故知新后面空一格，或者接着按 F3， 你们就改这样。温故知新。在王羲之一样，我要把这个范本存起来，范本在这个
城市里头才能储存范本啊。那你刚刚我们打开范本这里，你看是不是刚刚我们存11点、欸、还没有呢？对不对？现在已经11点01分了，它还是9点35，所以还是旧的。那怎么办？我们要存这个档案看看，也没有。难道要整个 Word 关掉它也认账？还有这样，好吧，那我们先关掉。开了3个视窗，我觉得可惜。那整个关掉看它认不认账。9点35啊，赶快看。啊、嗯！哎呀，11:02了吗？看到没有？啊，这个再放到 Dropbox。那以后我那个温故知新就有格式化的文字了，然后这个一样，这个往昔自然天气性缩解，对吧？就这个，一样我们就对，确定别人打得开就好。蒙古之星，哦，就不要紧张，复制一下格式就好。什么？或误言一事之内，或放荡行为之外。嗯，啊，这个用这样刷比较快。这可不可以直接复制啊？只要可以就好了，不行就没，好像可以。关掉。哎，哎，为什么没了？我就觉得有点怪怪，刚开那个，哦，有时候都。跑到这个远端硬碟没了，难道我刚有不储存吗 ？B 机嘞，好吧，再来一次吧。对啊，刚那个也奇怪，怎么变那么长？对，蓝天机器。无氧一试。是不是一样？是有的。
这里是什么？有的。要看上下文。来决定嘛，这个内容就是这个嘛，你要往前找啊，对不对？啊，那这个是有的人啊，哦、啊，是有的人。对人，什么人在这？你要往前找啊！所以《礼记》的内容，有的内容是讨论哲理的，有的内容是没有的内容，有的内容是谈论政治制度的。那有的内容是讲述礼乐、器物、人生礼节啊，礼仪和礼节的范围十分广大。内容十分丰富嘛，我们可以帮他补这一句话，对不对？啊，开心视窗啊，功能在这哈，我有设快速键，所以用键盘就可以。那本文选自我们的《礼记》选啊，这个课文，这个是课文啊，不能说文章，因为它不成文章，它是一句一句这样。就是要翻什么课文来了？这一篇课文啊，这一堂的课文是选自自哎，选自这个很好。倒叙重读读就《自礼记区礼》中选出，叫选自，对，可以先读字，倒叙重读。然后既然有区，正好可以讲，有话可以说。同学还不知道到底要念什么。可以倒叙重组。本文自选出，对不对？本文选自，它变自选，你看，对不对？注意啊，然后区里这个要讲，区里这是委屈啊，这是原细节，所以区里就是细里。详细细节的理，就是详细细节的理的区理啊，所以它里头都是一些细节详细的啊，这个委屈要注意哈，它是有详细的意思。这个委屈也可以通屈入区，当然这里待会儿这里跟屈入没有关系。啊，像委曲求全，对不对？这是通虚弱的虚，啊，事情的原委啊。原委，对不对？啊，事情的原委，委曲就原委，所以你看为什么都有委字，对不对？啊，源是指源头，啊，曲是讲曲细节。像趋向就是小项，细小的。你看趋，我念趋。
区啊，怕有大陆生外籍的。区，这是指局部一部分啊，小的地方，乡区。小系，这是指小和系的区，区的意思就是有小有系的意思。你可以查汉语大字典，像国那个国学大师。还有小的意思，你看详细解释应该就可以，对不对？细小，哦，对不对？细小，我区会就小会，区字小事。曲艺不是曲艺啊，曲艺就是歌曲的艺术，这里是曲艺，就是小的技术，技艺技术。曲胜就小胜，我还不知道有这个词。小胜就胜胜负的差距啊，胜利和输赢的差距没有很大。啊、注意这曲是这样哈，所以曲里就小里小的礼节细小的对吗？所以曲就是细小。就因为有上过课了，所以我知道学生的障碍在哪，都不知道，所以才肯花那个时间讲那么细啊。多记具体细小，越细小当然就具体嘛，连纤维就像你画一工笔画。对吧，工笔画，嗯。工笔画细微的地方是不是勾勒的很清楚？那就是很具体，越具体一定越细微的，就是那大而化之，笼笼统统的，那就不具体了，那就细小的地方就忽略了，对不对？所以多记具体细小的礼仪规范。这礼仪规范就是所谓什么分寸嘛，做人的分寸啊。复习一下，不要跟那个方寸混啊。方寸是指心，心有一寸见方那么大。这个方是平方或立方都可以了的方啊，不要方寸分寸傻傻分不清，那个林占梅先生的那个地震歌就有嘛，自己复习一下，免得期末考考试又错，期中考就错了又一大堆。所以你可以想象，现在大学生能分方寸是什么都不知道，然后生活中知道方寸大乱，所以叫他们答案也会这样写哦，方寸大乱，结果。在解释，因为我逼他们要解释嘛，方寸大乱的方寸啊，方寸大乱就是行为轨，平常的行为习惯或规则乱掉，所以他那时候学方寸大乱就学错了嘛，他变成分寸大乱了。分寸是行为规范没错，方寸是心乱了，心乱心烦意乱，都是这样鬼混的。当然，等到书到用时方恨少，怪谁？绝对不能怪到孙老师头上，对不对？这样我们就可以安心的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我是基督徒，我就上天堂嘛。尤其我是阿拉，就到天元嘛，对不对？尤其详细，你看都详细，对不对？所以这个区都是详细的、细小的，对不对？区就详细细小，所以这个区是这个意思啊。我这我们尤其详细于，对不对？把它贴过来就好。对吗？你看那个正文就有了。
所以它都跟细有关，详有关，哦，详细。所以委屈嘛，事情的原委讲出来，是不是把详细情形讲出来？啊，详细在或者对于这方面，在这些方面啊，在言语上啊，言语就应对嘛，谈吐之间，饮食连吃饭喝水，对不对？饮料当然又来了七星大法或者戒带格，对不对？你不要以为光吃和喝，讲吃喝可能连拉撒都要包括，对不对？那洒扫是扫除清洁环境。应对跟言语是有关系的，啊，这应对就是回应人家，对答人家。我们有以前有对策嘛，我们现在有啊，有上有政策，下有对策。那以前的对策，古时候对策是跟皇帝回答，啊，他提出他的政策，对皇帝做出回应，啊，对答，啊，这个应回应对答和应对，所以要念应对啊。进退之法，进退什么时候该走几步路啊，像前面讲的卷顿行就进退之法，哦，洒扫应对应该不用讲解吧，我做个笔记好了，可是我 不每个都讲、哦，这个几乎每句都给你做笔记了啊！这样的话，我这个就可以做个超连结了嘛，因为我已经做了这个，对不对？你这一点就点到这，对不对？嗯，进退就是林正梅、丁正高要一起读懂石敬秀，就给你了。我的电又没了哈。嗯，他还可以这样搜索，还不错，跟 Google 的索引差不多。嗯，请真心自己看。标题都有了，所以我们就，哦，讨论过了卷顿行，那这个教材也附给各位，哦，哇，这缩解会跟那个混在一起。对，就行步的方法，什么急需啊，哦，什么时候该进啊，什么伴舞街舞，对不对？走路的方式嘛，嗯，步调啊，等等，哦，那应对。应是回应的应，对呢，对应，嗯，对答如流。对答如流，对对对，嗯，哦，可能什么应对，哦，所以这个要念应嘛，那这个是言语，哦，说话要怎么讲，这个可能是单独自己发表意见的，这个是跟人家互动的，哦，对，那这不写了，好。
时间都到了哈。然后孔子曰，哇，这也要讲，克己复礼为仁。我还有多少时间呢、啊？这个电源没关系，电不够的话，因为它充电也来不及。哦，哎呦，反了，就按到。哦，死马当活马医啊，差的总比不差好啊，是不是？现在越差的感觉越没电。哦，克己复礼为人。人的表现是子欲欲利人，子欲达达人，己所不欲，他勿施于人。一点博学。好，这要讲的是什么？克制子。克第一个单字想字词，可以想到什么？克制。啊，或者战无不胜，攻无不克。对不对？克制战而不胜，攻无不克。克制自己的什么？欲望嘛。富呢？就是什么？但是想落实，可以想履约保证金。履约金，对吧？和履约保证金的，你们现在签手机要签约，对吧？履约，所以履就是实践，对吧？实践复履就是实践履。遵循礼仪，对不对？的意思嘛，啊，能够克制自己，啊，克己复礼都是能够克制、战胜自己，而让自己去依礼而行，对不对？照礼义行事。就叫克己复礼，啊啊，为人就是世人，啊，这里的为人的为是世人，啊，为人这是人的行为，啊，但是想不起可以想到什么，天下为公的为。嗯，好，再来，所以克制自己，实践礼义，就是仁的行为，仁者的表现啊，有仁德的修养的表现。那接着就你看看，有点类似秉真，仁的表现就在言语、饮食，它对应前面的嘛，洒扫，它省略了一个应对而已啊。作文可以这样变化一下，那你也知道它呼应这样，意思就是在所有曲折或者委屈、细小、详细的地方中体现出来，啊，所以人的表现就是在日常的这些举止、行为举止中，的日常举止中，啊，啊，没想到今天会给你们讲那么久，那么晚，啊。这其实只要讲举止而已，整个没关系啊，以备万一以后。举止是什么意思？你当然查字典可以知道嘛，可字典一般也都不跟你讲。举是手的动作，所以有什么选举一词嘛。
对不对？这是不是都手都动？举起来，抬举你，旋举你，旋 pick up， 对不对？那指是脚的动作。单字想不出啊，指。停止步，对不对？停止，休止，停下来休息就叫休止，就休止符嘛。这休就是会议室嘛，人靠在木头下、树荫下乘凉，休息一下，歇一下脚，不要继续走。所以举止就是用行为什么举止，对，所以才有这个词“行为举止”，一切的行为举止，一切的动作，注意啊，来借贷，所以它是属于修辞上的什么借贷格嘛？用部分代形体，七星大法，对不对？甚至怎么样？对不对？你这个举止很优雅，谈吐举止很优雅，对不对？不一定反映到人格上的，不是光肢体生理上的，所以你不会死在一点上，所以举止可以用在人格的描绘，对不对？那这里当然，我们这里主要是讲具体的行为，还是生理的动作上。那他这里就在啊，那作文的方法啊，强调啊，有点排比。呼应的那种，就在这里，就在事亲进展问学，讨论学问啊。问学可以导系从者读成学问，也可以对。问学比较强调动作性，去问要学的东西，就是讨论学问也可以。问翻成讨论学的学，交友的行为仪节上啊，日常举止其实就相对位置就行为仪节嘛，行为的仪态和节度礼节上。上就是这个，又是七星大法上，不是上面啊，这一方面它抽象化了，对不对？不是空间上的上，变成那个我们人事上事情人事方面的上，抽象的人文的、不是自然空间的那个上，对不对？都七星大法，这是儒家生活教育的展现。这个啊，前面讲过，所以我们放在一起讲。对不对？这个乃等于是，也是这样嘛？此乃儒家什么？这是啊，此乃就是等于这是。那这个我就做一个书签。你看，我就不用再另外立标点了。这里来做个超连结，书签有没有？你就知道我这要接什么。然后头就向左接用回来。这是啊，这些事。严格讲是这些，复数就是这些嘛，单数是这。本文又来了，这个课文，选取相关的，本文选字。其实这里作文就不好，它重复了。你可以这里改一下，改口说这一课我们选取了相关，不要相关什么和这些相关。改作文嘛，改一下是不是比较好？选取相关等数者，你看这一句哪通啊？拜托国文老师怎么造这个句子？本文选取相关理的原则，人子之理、进长之理、问师之理等数者，什么叫本文选取相关？这句不通嘛？表现汉代人啊，对不起，难怪我觉得好像上课没有提到这个，
因为这个是跟内容有关，有时候我叫他们漏掉，可是还好啦，就不会影响到内容的解读。尤其是现在发现这一句不通了，我们怎么解好了？哇，文老师在干什么？我们可以原谅他，就表示他有点疏忽，不够谨慎嘛？怎么会造出这种句子呢？表现汉代人伦礼教的美啊！注意啊，这美不是漂亮啊，优点令人向往，值得我们学习的。先讲这个美哈，这是文学语言，科学语言是什么？漂亮、美丽，对不对？是物质、感官的、视觉的，对不对？然后哎，别忘了七星大法，看到科学语言就想到了文学语言呢，是优点、优美，那就可以化成什么？优点、长处。值得我们献对不对？学习的、借鉴的，这都可以。哎呀，你看有几个跟人会跟你讲这些？讲的，这就是因为有具备那种哲学或语言学那种分析哲学的素养，他会一个没跟你讲的那么清楚明白，不，你都是一个蒙蒙看啊，汉代人伦礼教的美，什么是美？美是抽象的概念嘞，对不对？是不是就具体贴切切合我们使用的多了？我怎么讲好像变成去欣赏它了嘛，对不对？好像变成了去欣赏汉人的美，好像和我们当代都无关了，对不对？有关嘛，就是美，就是它的优点，长处、优美，是不是值得我们学习、借鉴？对不对？省思都可以啊，效法。对不对？效法就是学习嘛，接下来这个，妈，这句根本就狗啊！此句真是狗屁，对不起啊！哈哈哈！我们率真了哈，直言不讳，那狗屁不通啊！对不起啊，我也有这样留言下来了啊，白纸黑字。怎么国文老师程度可以造出这种句子？怎么可以造出这种句子？应该改为本文选取合理的原则，人子之礼、敬长之礼、问师之礼等相关的素则。
对不对？本文选取和理的原则，人子之礼、敬长之礼、问师之礼等相关的素质，因为等是因为前面好几个嘛，等，所以它的句子结构叫本文选取和这些相关的素质，素质当然可以省略内容啊，啊，素质就是内容嘛，哎呀，哎呀，尤其这个根本就错了，怎么会相关写在这里呢？我的妈咪呀、啊！啊，这个错的、哦，荒谬的，我们用这个颜色。和这些相关嘛，什么相关？本文选取相关，把相关当动词来读通吗？又是选取，又是相关，两个动词撞一起。当你说相关之后，属于后面这个子句的这母句子句接起来还是不顺啊，不通啊。本文选取和这些相关的，不是才对吗？哦，受不了，这个改成白字好了，很清楚，金字啊，金黄色啊。好，那这一集就到此为止了、哦、回到课文、尤其这个本文也可以再改嘛、对不对？将，或者不要将也可以，对不对？所以整句，哎呀，我来帮他们作文。要注意啊，要复制一样的格式，尾巴这个也要。选取到、哦、我在这一刻中，我们选取合理啊、对啊，你看这样是不是很好？回来课文，本文选自《礼记·区礼》哦，也注明一下啊，与前文重复。全文哪里重复？本文选自《礼记·区礼》重复，对不对？也可再润饰为，再就修改嘛，润饰在这一刻中，你看改成这样，你再前后读一读。本文选自《礼记·区礼》怎么样？然后呢，在这一刻里。我们选取 对，在这一刻里，在这一刻中，你也可以啊。在这一刻里，我们选取合理的原则，人子之礼、敬老之礼、慎思之礼等相关的素则。然后呢，用哇，你看这个也不对啊，也接的也不对啊。素鸡就有点太文雅啊，素鸡一亏，或足，或可一亏，或可也可以比较谦虚一点的或可，啊，或足以一亏，汉代人伦礼教之美，这样是不是比较通？对呀、啊，表现。是用刷的就好了、
在这一刻里，我们选取合理的原则，人子之礼、敬老之、敬长礼、问师礼等相关的素则内容，足以窥撼待人伦礼教之本。可以一窥啊，据以或者据以一窥啊，据这些选取的内容，据以凭据嘛啊，凭靠啊，凭借的或者借以一窥也可以了啊，凭借的啊，据以一窥，就一开可以窥看大概的了，就大概的了解，一就是大概嘛，不是很全部的啊，片面的，所以叫可以翻成大概，大概可以了解。你看窥原来视觉又来了解是心理的起心大法五官会同是不是又来了涵带人伦礼教 礼教的美礼教的好对不对美好就是优点嘛那这里又可以补充了美丽漂亮是物质优点优美美好好处优美美好，对不对？好处嘛，啊，值得我们现代人学习借用效法的，啊，就这个美，你就知道什么。他这样，我们没有批评他美，这个美用的很不错，啊，甚至我们还可以偶乐一下，他用的很有功力。我造句我还不会想到，可是他整个败掉了，字用的好，你看我们够就事论事吧。没有说啊，那不同这个整个都磨灭，好的就留着，我还趁他这个表现让你学复习一下七星大法的活读，你对文学的 sense 就又更再温习一次，更加强。对呀、啊，哎，慢呢，好不好？好，那就圆满了，导读圆满。下一集我们就从课文开始了，礼尚往来。怎么办？你们自己说。白话文，第一句就当头杠喝。他导读还没写我的话，如果我是编稿老师，你看他如果让我审，我就跟他讲这一句话要修改。跟他讲，就像刚刚讲，讲出所以然。就好像我那时候在审那个自传，我是负责自传那一块。之前也跟各位讲了，他原来写说自传的用那个自传的目的，你要写自传的用途，怎么会？遥控器的用途啊，遥控器的目的你也知道不通。那、啊、自传是名词，怎么会有目的呢？写作自要你就写写作自传，有写作是动词嘛？有动作才有目的啊，目的是要走到那里，到达那里嘛。我们说达到目的地，达到目的，一定要有一个动作嘛才对应。那假如是名词的话，遥控器可以有用途，自传 paper 自己的一篇自传。一本自传当然有它的用途，这可以啊。就是你看，连这个博士的大学教授或者副教授都还搞不清楚、啊，难怪会造出这些句子嘛。那只要叫我审这个，我就会跟他讲这些啊。哎，那我那时候我还是曾犹豫说啊，我自告奋勇整，有时间整本书的往何必哎、欸？主要是怕得罪人嘛，对不对？干嘛？哦，你觉得你很行别人的吗？其实不是嘛，我们现在是好像绕口求进步，可是你，我们是这样。哦，人家说知人知面不知心，你是这样，人家是不是谁知道，对不对？哦，好，这一集就到此圆满。怎么刚好有人来看？真的假的？好，大家道业精进哦，啊，夜梦吉祥，阿弥陀佛，少造业，多念佛哈。哦